每天都打，哇！啊，天天早上的喷嚏呢要打好多，我感觉他那个脑浆就被他冲出来了。每天都打，哇！长期比赛吗？打多了就会比赛。当时带他去看过，看满城的话都4个家。哦，4个家，你这样啊，你先治疗一段时间，如果不行就脱敏。那哪能坚持得了啊？那个口服的那个容易坚持，那些几岁的孩子坚持的下来很好，一脱敏一稳定的1个月之后就没有症状了，然后你都没有鼻塞，也不打喷嚏了，这个很容易坚持。我现在拖这么多病人，没有一个脱落的。